一阴出生，下至入头九。今日下至，至是到达极点的意思。下至有两个含义，日长之至，日影最短。日长指的是太阳的高度，在下至日，阳光几乎直射北回归线，是太阳在一年中所能达到北半球最高的纬度，也是北半球一年中白昼时间最长的一天，所以夏至又称日长至。而这一天北半球的日影是最短的，阳气之至，阴气始生，夏至是阳气最旺的时节，阳气在这一天强盛到极点，盛极必衰，阴阳转化，阴气一也从这一天开始滋长，所谓夏至一阴生。夏至有三候，一候鹿角解，二候叉始明，三候半相生。正是因为夏至阴气出生而阳气始衰，阳性的鹿角便开始脱落，雄性的蝉感应阴气之声而开始鸣叫，而喜阴的霸下则开始生长。诗人这样描述夏至：骄阳渐进暑徘徊，一夜生饮下酒来，知了不知耕种苦，坐闲之上开怀。古人认为九是奇数，九日一变，因此与冬九九一样，也有夏九九。夏九九是以夏至日为起点，每九天为一个九，每年九个九，共八十一天。有一首夏至九九歌：夏至入头九，羽扇握在手；二九一十八，脱冠着罗纱；三九二十七，出门汗略滴；四九三十六，卷席露天醋。五九四十五，严秋似老虎；六九五十四，乘凉进庙祠；七九六十三，床头摸被单；八九七十二，子夜寻棉被；九九八十一，开柜拿棉衣。境由心生，心境即清凉，一切皆由心生。心能认识自然现象的原理，夏至是二十四节气中最先被确定的一个节气。早在远古时期，华夏先民就用土龟测日影，最终确定了夏至。夸父逐日的神话一般认为是夸父追赶太阳最后可死，其实古书中的记载是夸父逐日影，逐是挨着逐个每天的意思，也有追逐的味道，就是说夸父每天记录太阳的影子来确定夏至和冬至。制定历法，心生万境，境由心走，境由心转。关于夏至日影，有一个杯弓蛇影的故事。古时候有一个叫杜宣的人，在夏至那一天到上司那里喝酒，见酒杯中好像有一条小蛇，但是不喝就是不敬，只好勉强喝下，回去就病倒了，请了很多医生都没有医好。后来他得知酒中的小蛇其实是墙上悬挂的弓在酒水中的投影，立刻病就好了。心境即清凉，心境自然凉，从夏至开始进入头九一九，炎热的暑夏到来，到三九四九的时候则是一年中最热的伏天。白居易有一首诗：人人避暑走如狂，独有禅师不出房，非是禅房无热道，为人心境深极凉。境由心生，心境极清凉，所谓心境自然凉。半夏时光，心闲极自在。每个季节有六个节气，夏至是夏季的第四个节气。到了夏至，夏天正好过了一半，这半夏时光如此珍贵，值得珍惜和纪念。因此在过去，夏至是节气也是节日，称之为夏节夏至节，冬至祭天，夏至祭地，帝王在这一天祭祀的其地神，而民间则祭祖。古人讲天地父母，天人合一，无论世界怎样日新月异的变化，改变不了四季轮回，代替不了自然之美。人心万物的根基都在天地之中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。